你之前玩过剧本杀吗？没有。金老二，大家好，我是陆柯然，今年25岁，我是部落港市茶餐厅的服务员，也是金老的二孙女。对剧本杀的概念就是扮演什么样的角色。我的性格是一个比较就是容易害羞的人，而且我还……那你怎么还有空看我的吗？因为我在意你啊。我们俩不是一家人吗？妹妹，妹妹，姐姐。这个角色比较自信独立，然后不会犹豫，刀子嘴豆腐心，很重亲情。我的任务里面呢，还有一个就是要挑拨一下财务总监和我大姐的关系。他还不但没有挑拨，他还帮了我们两个缓解一下我们的关系。我在剧里面又是一个特别强迫症患者。安琪，这里不行，赶紧扫干净。好。二姐，你看我这个可以吗？你得摆的一模一样才可以。那我肯定比这次好啊，我得更好的诠释一下这个我需要演的这个角色。